董事长太没用了，让他去死，他怎么不去死？秦军骤然暴起，一战就消灭了魏军主力。眼下是合是战，魏国庙堂已经六神无主。关键时刻，太子申认为龙谷的八万河西军仍可与秦一战。对，那倒也是，龙谷老将军到底是打过胜仗。对，对。不像公子昂那么多仗白打了。大魏王刚抓住一颗救命稻草，河西副将晋鄙就狼狈地带回了一个更惨的军情。河西军全军覆没。龙老将军战死了。曾经最强大的魏国，没了横行天下的魏武卒，没了雄视列国的铁骑，只剩下急火攻心的魏王和不明就里的大臣。马陵道之战一顶王冠坠地，而秦国的致命一击更是让大魏王的王冠碎了一地。大魏王趴在地上，还在奋力地拼凑着他的王冠。他以为这只是一场梦，因为恍惚中他还可以在后宫纵情地把玩胡姬，肆意地享受奢靡。但梦总会有醒的时候，疏忽间他想起了20年前老丞相公叔痤的遗言：我王真的不用未央，不用此人就杀了此人。老公叔啊，我真后悔当初没听你的话，早点杀了未央这小贼。大魏王又悔又恨，但一个曾经是魏国的小小中庶子，在20年里竟然到秦国换了日月，如此夸张而又魔幻的故事让他感到不真实。他紧急召见晋鄙，他要弄清楚究竟是秦军太强呢，还是公子昂跟龙谷真的无能。晋鄙不敢胡说，丞相公子昂那确实是垃圾，但龙谷与河西军绝不是弱鸡，之所以两战全军覆没，实在是秦军锐不可当。强攻硬弄，铁骑重甲，精良兵器，将士战心，我军没有一样可比。大魏王还保留一丝希望，他企图凭借大魏积累多年的财富迅速整编扩军，再与秦国一决雌雄，但晋鄙很快又将他的希望扑灭。招募新兵肯定是羊入虎口，除非说山东五国元首六国联兵战秦。不过眼下这话等于白说，魏国长期霸道，山东五国这会儿都在抢着瓜分魏国，怎么可能与魏国联手抗秦呢？总而言之啊，魏国是打不动，只能筹备与秦议和。这时凤雏太子申没有忘记他的卧龙叔叔公子昂。父王，儿臣以为丞相还是要换回来的。而提到这个败军辱国的富太弟弟，大魏王牙根都痒了。公子昂虽然不能打仗，但终究是个能斡旋之人，同时他身上还负有大梁新都营造之重任，没有他还真不能办事。大魏王在咬牙切齿后，也只能乖乖地派出特使归还秦国土地。但有一点，魏国拒绝割让崤山，离石要塞。得知魏国还没有认清形势，魏央人狠话不多，直接派景监独步魏国朝堂。魏国欺凌秦国久矣，夺我国土，杀我人民，掠我财货，可谓血海深仇。今日秦国强大，收复失地理所当然，纵然攻下安邑复仇，也是天理昭昭。大争之势，争于实力。大魏王以前正是靠这条法则去欺压秦国，俯视天下诸侯，如今却要被秦国指着鼻子割地，他有点忍不住了。待我君臣商讨数日，再定回音。不，我大军已抵大河西岸，是战是和，本使立等回音。秦国非但全歼了魏国仅有的精锐大军，一举收复河西，还硬生生要夺取离石要塞与少梁山地。一想到这里啊，大魏王即便身处后宫，美女环绕，估计都难硬起来。因为一旦拒绝秦国要求，大魏王可能裤子还没提好，秦国大军就已经兵临安邑。如今形势异常严峻，大魏王哪怕想发作，也只能极力克制了。烦请贵使偏殿稍后，一个时辰本王回音。秦国特使景监刚走出正殿，大魏王就彻底绷不住了。嘿，这儿谁能率兵抗秦，本王立即封他第300里。谁别说300里，就是3000里，魏国庙堂也没人能扭转乾坤了。在认清惨痛的现实后啊，大魏王迅速做出了惨痛的决定。于是秦国中军幕府20年磨一剑的魏央庄严宣告：魏国已经依我立约，秦国故土全部收复。万岁！
当国卫车英部署河西防卫时，一向冷峻的卫鞅陷入了无尽的感慨。近百年来，将秦国封锁在关内的是魏国，越过黄河攻进函谷关夺去河西千里之地的也是魏国，集结六国企图瓜分秦国的还是魏国，策动秦国内乱鼓动民众逃亡又派商人大赚秦国血汗钱的仍然是魏国。自从三家分晋有了这个魏国，秦国就一直被压得喘不过气来。秦献公和魏国血战而死，秦孝公被魏国压迫的立了国耻时，秦人的鲜血、泪水、仇恨、耻辱都集中在了魏国身上。如今秦国洗刷了百年国耻，一切都像梦一样，是那么的不真实。但一贯强横的魏国如今却是卑躬屈膝，这表明一切又在真实的发生着。大良造，这日后秦魏和好还多多仰仗啊。公子昂认清了形势，收起了傲慢。魏鞅之所以放他回去，只是因为有你这个饭桶两权对我秦国有利，这是秘密，记住了。对，说得对，两国结盟好啊，两国结盟好啊。公子昂别的不说，论起脸皮厚会甩锅那还是有大本事的。在丧权辱国丢土全尸后，竟然还成功躲过了大魏王的砍头刀。但经过与秦国一战呀，向来心大的公子昂也留下了心理阴影，他提议要立即迁都大梁。好，本王久欲迁都大梁争霸中原，诸位既无异议，魏国立刻开始迁都大梁。大魏王嘴上还在逞强，不过恐怕连他自己都知道，争霸中原从此只是他不切实际的狂想。魏国都城南迁虽说已准备多年，但丢失河西之后的南迁与本来准备的南迁却有着天壤之别。眼下秦国对魏国安邑大梁的威胁，恰恰如当年魏国对秦国岳阳的威胁，同样近在咫尺，同样痛苦难当。这种形势下魏国迁都明显是一种龟缩，而不是谋求伸展。相反，魏鞅大军班师的咸阳已经完全沸腾起来了，秦国河西大捷并迁都大典在崭新而又宏伟的咸阳宫拉开了序幕。这是大秦帝国之裂变中最振奋人心的一幕，秦国河西大捷，秦孝公昭告天地臣民，收复河西失地，迁都咸阳新城，是我秦国百年以来的两大盛典。29年秦国例行变法，走过了一条浸透着泪水、汗水以及鲜血的荆棘之路，秦国从此摆脱了旧日的贫困，洗刷了先祖的屈辱，痛血了百余年的国耻。至此，昭告天地臣民，秦国变法大成。人神共建。秦孝公激越宏伟的嗓音在大殿回荡，大秦万岁变法万岁的山呼在大殿回荡。接着由太师甘龙和大良造魏鞅相继宣读了封赏功臣的军书，车英晋爵3级晋升国尉，景监晋爵3级晋升上大夫，甚至坚守秦东的子岸、镇守咸阳的王氏和40000余吏农、平民出身的士族都获得了爵位。可这也让年迈的太师甘龙和他身旁的哮天犬杜志感到由衷的失落和愤恨。但这种失落很快就被举国的欢庆淹没，而这种愤恨则随着秦孝公对魏鞅的封赏达到了顶点。大良造魏鞅之不世功勋，永载秦国史册。今朝当年之求贤令书信，特封商地15亿为魏鞅领地，爵号商君。从此魏鞅有了一个为后世更为熟悉的名字，商鞅。商鞅值得拥有这一切，因为他和秦孝公风雨同舟20年，让本来弱小到濒临灭亡的秦国骤然成为了一等强国。为此啊，周王室特派使者前来庆贺。通常来说呢，只要哪一国有战胜之功，这个名存实亡的天下共主都会嘉奖庆贺，目的只有一个，就是避免战胜国对自己动手。但对秦国来说呀，上一次受到天子嘉奖已经是久远的30多年前了。随后山东六国纷纷派出特使，一一用最美好的言辞赞颂祝贺了秦国的河西大捷，又一一满脸笑容地表示了愿意与秦国结好的真诚愿望。连串的流程走完已经是将近半个时辰。天下悲秦的时代终于结束了，一个经过深彻变法的西部大国终于浮出水面，成为山东列强如芒在背的强大国家。但秦国的风雨泥泞并没有因为崛起而宣告结束。虽然变法大成，然而开创秦国新时代的两位巨人将面临着另一种更加艰巨和漫长的挑战。这个我们下期再聊，关注我看最精彩的大秦帝国解说。